我叫狗蛋儿，因为飞机故障流落到荒岛上。狗蛋儿，飞机修好了，我们可以走了。我去看看。这还冒着烟呢，二狗子，你确定修好了吗？这不挺好吗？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哎呀，你放心，你看，踩油门，挂档，起飞！啊！你这不叫起飞呀，你这明明是崩飞，好不好？看来还得在这个岛上住一段时间，先找点吃的吧。住手！这个蘑菇是我的。哎，你别吃，可能有毒。没毒，可香了。是吗？那放心吃吧，绝对没毒。哎呀妈呀，好在我没吃啊。后山好多大老鼠，真肥呀，上去咬两口。谁咬谁还不一定呢。二狗子小心呐！我再也不咬老鼠了。哎，这应该是没咬过人家呀。矿洞，这岛上还有矿洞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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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呀，怎么了？哎呀，崴脚了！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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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咋不崴死你呢？想发财吗？跟着我干吧！干什么呀？开矿啊，可挣钱了！哎呀，二狗子你干嘛呀？我想跟他挣钱呢。你不知道吗？现在猪肉涨价了，抓猪更挣钱。站住！有没有看见我兄弟？哎，二狗子让你臭嘚瑟，有点事儿了吧？说，看没看见我兄弟？他被我抓走了。哦，就那玩意儿，你抓他啥用？他吃点啥不成，干点啥不行？他那个杀了卖肉啊！猪肉又涨价了。兄弟，你觉得我现在跑来不来得及？啊！哎，他没想到自己成了送上门的猪肉啊！你想干什么？我不是猪，我是熊猫。熊孩子更值钱。